900个日日夜夜的坚守抵抗，顽强的列宁格勒如何度过抗击纳粹德国侵略最艰苦的岁月？请收看探索发现即将播出的二战迷中迷之列宁格勒保卫战。1941年6月22日早晨，当列宁格勒的人们如往常一样走出家门，天上黑压压一片，移动的阴云让所有人感到了强烈的不安。这时的广播里，苏联外交部长摩洛托夫正向全世界宣布，今天凌晨德国法西斯背信弃义，撕毁了苏德互不侵犯条约，向苏联发动了突然袭击。列宁格勒的市民震惊了，他们根本没有料到这位刚刚被政府称为朋友的国家会进攻苏联。随着希特勒巴巴罗萨计划的推进，德军分南中北三路，在苏联西部国境线上发动了大规模的突然袭击。作为德军重点攻击的三个战略方向之一，不到三周，德国法西斯的铁蹄已经濒临卢加河，他们即将踏进的就是这座被俄罗斯著名诗人普希金称之为欧洲之窗的古都列宁格勒。这里即将经历有史以来与死神最亲近的接触。这座彼得大帝在波罗的海之滨建立起来的古老城市，从1703年建立起，或许就注定了它在历史上的不平凡。当年的彼得大帝就是从这里打开了眺望欧洲的窗户，而此时的希特勒正将攻占列宁格勒视作一项刻不容缓的任务。他认为只有完全占领列宁格勒之后，他才能进而打好下一步占领莫斯科的进攻战。列宁格勒在苏联政治、经济、军事历史上地位太重要了，素有苏联第二首都之称。经济上它是苏联当时的经济的中心啊，军事地位也重要，苏联的红旗舰队就驻扎在列宁格勒。苏联有一条铁路线，就十月铁路线，把列宁格勒与莫斯科和其他地区勾连起来。因为希特勒他非常清楚列宁格勒在苏联人民中的心理上的位置啊，我如果把列宁格勒攻占下去，我就会坍塌苏联军民的抵抗意志啊。所以说希特勒决心非常大呀，要拿下列宁格勒。1941年6月28号，希特勒向德国北方集团军群的司令官莱布下达指令，命其统帅部队70万人，共29个师，在大量航空兵的支援下向苏联腹地长驱直入。很快，德国法西斯的铁蹄就在闯入俄罗斯大地之后踏上了列宁格勒州的地界。然而就在德军北方集团军向列宁格勒全力推进的时候，野心勃勃的希特勒性格中的另一面，也就是他古怪多变的指挥手法开始显露出来。波罗的海地区和列宁格勒地区附近有大量的森林啊、湖泊呀、沼泽呀，这不适合大规模使用装甲机群作战啊，
而德军在事前的战前准备上在这方面就有误，那那个赫普纳的第四机群装甲机群不就陷进在伊尔缅湖吗，出不来吗？这已经是当时战场的态势了。但是希特勒却召见北方集团军军司令莱布，仍然让他不惜一切代价迅速拿下列宁格勒，这就要他过度的使用装甲兵啊。虽然对于此刻希特勒的指示颇有微词，但莱布也只能依照元首的命令行事。德军继续向列宁格勒方向推进，只是速度越来越慢。当莱布好不容易穿过森林湖泊沼泽之后出来了，到达了列宁格勒了，希特勒呢又改主意了。大家注意，他是一个元首啊，最高统帅，他又来干涉了，做一个什么惊人的决策，让莱布停止装甲集群的前进，等待格林的德国空军将列宁格勒炸毁。这个莱布当时接到这个命令之后啊，四个字儿，呆若木鸡，半天才缓过味儿来。他缓过味儿来，他不停的说：“这元首这是疯了，他简直就是疯子。”列宁格勒被围困和顽强抵抗的数百天里，曾经诞生过一部伟大的音乐作品。在这座英雄的城市，正经历着一场又一场与死神共舞的浴血奋战时，俄罗斯作曲家肖斯塔科维奇为了歌颂人民顽强奋斗的必胜精神，创造出了这首列宁格勒交响曲。这部带着人民必胜信念和反法西斯战争的交响曲在世界获得极大的反响，世界通过这部伟大的音乐作品看到了苏联人民顽强的斗志和坚强的毅力。